阿鱼，醒醒！阿鱼，阿鱼，醒醒！糟了，龙王吃醋了。来人，采花大盗了！哎呀呀！快起来！快走！等等，我们好像迷路了。好像有谁盯着我们。往那边走，快走！志勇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没事吧？没事儿。阿鱼，阿鱼，醒醒！阿鱼，阿鱼，醒醒！阿鱼，阿鱼，醒醒！糟了，龙王吃醋了。喂！男女授受不亲，还是我来吧。阿鱼，阿鱼，阿鱼。志勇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正好打猎经过这儿，这个妖魔被我一箭穿心了。他是被你，不是啊？这个妖魔其实是被我打晕，被我打晕的。你，我们要赶紧离开这里。阿玉，我来背你吧。哎，我不，龙王，你别生气啊，我马上去照顾阿玉。阿玉。